作者白日放歌，演播穆思维、墨玉千金。2006集。不用了，让他们留下吧，这里距离牛江山景区更近。可是他们……肖先生您多虑了，我们三个人的事情还要仰仗张先生，我们现在已经是张先生的人了，您可以放心。小春话还没说完呢，李全友就把话接了过来。饭店老板也是紧跟着说道，对，我们现在都是张先生的人了。李全友，背后那个操控者是让你自己跑去见他，还是要让你们三个人一起去啊？只是让我自己。那你还是自己去吧。张帆说罢，又把目光投向了饭店老板和老板娘。你们两个不是跟饭店的员工说要回老家吗？那你们干脆回老家好了。张帆这么安排，也是在提防着背后操控者。那操控者除了安排李全友这三个线人之外，很可能还安排了别的线人。一切都按部就班的进行，以免会引起背后操控者的怀疑。那行，那我们明天就回老家，顺便查一查我们儿女的情况。好，我最后再说一句，我不管你们之前有什么矛盾，从今往后，我希望你们可以坦诚相待，不要再为难彼此。如果因为你们双方的互相为难，而酿成了不可挽回的后果，我就不会再管你们的任何人，你们等着自生自灭好了。张凡满脸严肃地又望向三人，一个团队之内出现内斗，会造成内部消耗不说，还很可能会坏了大事。张凡把丑话说在前面，防范于未然。张先生，在您这里我们没有上下级之分吧？没有，你们是平等的。李全友，你听到张先生说的了吧？咱们没有上下级之分，以后你少在我们面前作威作福，更不能在我们饭店里白吃白喝，不然别怪我跟张先生告状。听到老板娘这话，李全友咂巴咂巴嘴巴，有些尴尬地摸了摸脸，没有接话。原来李全友在老板和老板娘面前作威作福，而且还在他们的店里面白吃白喝，这才是他们矛盾的根本。一旦有影响和谐的事情发生，你们要及时告诉我。听到这话，几人都是点头。随后张凡几人也没有逗留，驱车返回青鸾村酒店。由于张凡他们的套房是三人间，他们四个人已经住满，张凡又单独的为罗杰和武军各开了一个房间。一夜无话，第二天一早，众人聚在大厅的餐厅里面吃饭。几人刚刚吃完早饭，大胖就跑了过来，继续又带领几人去购买貂皮大衣了。段琳琳和小宁在一家颇具时尚风格的商店里面试穿貂皮大衣的时候，有两件十分合适，张凡便掏钱帮二人买下。而且作为对于罗杰村长和武军组长的谢礼，张凡也帮两人每人买了一件男款的貂皮大衣。山里面的冬天很冷，这貂皮大衣绝对是穿得住的。买完几件大衣后，时间已到中午，吃午饭的时候，张凡忽然接到了李全友的电话。喂，张先生，您说话方便吗？方便。对方见你带了沥青快去以后，他说了什么呀？张凡直接询问，他想通过李全友这个鱼饵调出更多消息，自然要让李全友带着观音山的树胶去见对方了。他把那些个沥青块一点点的拼起来，然后长舒了口气，拍了拍我的肩膀，说我干得不错，这下子他就可以彻底放心了，也可以进行他以后的计划了。听到这话，张凡眉毛一挑，对方太谨慎了，多亏他把从墓碑底下所获的那个沥青块还有观音山树胶也都放进了李全友找到的那些个沥青块还有树胶之内，不然的话，如果拼不完成，那么一定会引起对方的怀疑，这样一来，张凡后面的计划就很可能没有办法进行了。他有没有跟你说这沥青块的作用啊？没有，不过看他的样子，对那些沥青块视若珍宝。哦，对了，他还打听了您的情况，问您有没有继续打听有关于秦生墓地的情况。我说没有，我说您买完貂皮大衣以后应该就会要离开。他让我在您离村以后联系他，从他行为表现来看，他应该是想在您离开以后
就进入青鸾村的。好，我知道了，还有别的吗？他让我今晚回去以后晚上一宿别睡，盯着拍摄青鸾村坟地的那个摄像设备。他说今天晚上那个黑色风衣男子一定会出现，让我拍下那个男子的一切行为，然后向他汇报。萧冲正坐在张凡的身旁，他同样的也听到了李全友的话。对方想在咱们离开以后进入村子，又如此肯定黑色风衣男子一定会出现，那么如此看来，有些个东西怕是要浮出水面了呀。张凡看了看萧冲，微微点头，而后又对李全友说，到时候你也把黑色风衣男子的情况一并汇报给我。啊，没问题。除此之外，他有跟你说过别的吗？没有了，只说到时候让我电话联系。行，那先这样，我们吃完午饭以后就会离开，然后你把我们离开的情况告诉他，看他接下来有什么样的动作。先生，你要去哪儿？什么时候回来啊？李全友救他妻儿，还要完全仰仗张凡，他只有这样问了，心底才能踏实。我应该会去东兴村里面待一段时间。张凡直接说了他要去的地方，也是为了让李全友可以安心。你放心好了，我不会抛下你的妻儿不管的。更何况事情到了这个地步，如果我现在走了，那么之前的努力不就全都白费了吗？行，那到时候咱们电话联系，有什么事儿随时沟通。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喜欢的话，请记得点赞留言。